个儿子走掉对我来讲是打击非常大，我觉得人生好像活着没有什么意义，所以我只要一空我都会往观音庙跑。 我心里有再多的苦我都会去找菩萨讲，圣命啦、八卦啦、抽签啦，我样样都接触，包括接触机筒。但到后来接触到佛法以后，我觉得说佛法才是真正我们要的。那因为在台中分会上人的开示，因为上人说我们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啊，为什么要被那个八字命的包袱绑住，把自己压得这么辛苦？所以上人的那一席话，其实是我开始打开心门的时候。我是先接触佛法，再接触慈济，大概在81年就开始有接触房事这个区块。在我们照顾户或是居光户的家庭里面的小孩，我们能够真正用心的去陪伴，其实都可以看到孩子成长。因为个案里面啊，我们不只关心他，不只给钱，还要给上人的法。所以孩子碰到一些问题，有的在处理上并不能太激进，你还是要循序渐进，慢慢的去引导他，把每一个人当家人。我们怎么爱家人，你就怎么去爱这些孩子，怎么去爱这些家庭。像我们对自己孩子啊，他纵使再怎么坏，我们也不会放弃啊。给他一些正向观念呢，给他多一些爱，他就有那个力量可以往上走。在苦难人的身上，会学到很多。看到个案，你会觉得你比别人幸福。